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安播足球快讯。著名媒体 The Athletic 的曼城跟队记者 Sam Lee 撰文，谈到了奇云迪布尼和沙地积的传闻。记者表示，有沙地积球队在去年的夏天接触了奇云迪布尼，并为他开出大约7000万欧元的年薪，但和曼城队友贝拿度斯华一样，奇云迪布尼都拒絕了成程的邀請。奇云迪布尼目前的合同將在2025年夏天到期，但計劃同曼城續約，然後35歲在藍月亮退役，這個可能情況現在仍存在的，儘管雙方目前還未進行談判。 Sam Lee 還表示，奇云迪布尼都一直在考虑以更传统的方式退休，就是前往美职联踢球。如果奇云迪布尼认为自己在曼城生涯结束后仍能够发挥如意，这样比起去沙地，去美国将会更适合他和他的家人。尽管在美职联的薪酬远不及在沙地积那么多，沙地球队签下奇云迪布尼的决心不会消散，他们会尝试利用球员合同的不确定性来做动作，但最终情况都可能是奇云迪布尼再次拒绝一次。同时曼城都不太愿意和他续约一年，虽然目前并未出现任何紧急的状态，但都是相当值得关注的一个情况。多謝收聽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我哋嘅片啦！立即下載 M 直播，無論何時何地，猶如置身現場，睇盡足球、籃球賽事。